学几个英文单词。摄氧量，摄氧量的，oxygen，oxygen，oxygen 呢是氧的意思，然后是 uptake，这写了一个感慨，我不寻求与生词见几次面就记住。我希望我保持对英语生词的好奇，这是最大有氧能力，最大有氧能力。当然，实际上这个，如果是光是这两个字，就是叫有氧能力。这是 aerobic capacity，这个是系，capacity 是能力，这个是有氧的意思，有氧能力。但是哪来的最大呢？这是最大，max，vo2，最大，max。耐力呢，是这样写，这人很有耐力。endurance，endurance，endurance，耐心呢是 patience，这个是坚持不懈，坚持不懈呢。也是毅力，是 perseverance 是坚持不懈，也是毅力。但是意志呢？这意志和毅力有嘛区别？应该是有区别的。这个以前学会了，叫 willpower。这叫意志，你有很好的意志，但是毅力呢，好像有嘛区别？近义词吧，我觉得是，你很有毅力，它是用了这个 perseverant，you are very perseverant。这个氯啊，这氯 chlorine。Chlorine, chlorine，这个词啊，是游泳池里边就要用这种东西来清洁这个水。这个它要用，就是说大量的清洁剂哈，来清洁这个水，让水呢，让人呢不要生病。这个氧是 oxygen，oxygen，氧气也是这个词。刚才写错了。今天得到了一个游泳的网站啊，不是，就是 YouTube，YouTube 这个名字哈，如果要是喜欢游泳的。像自由泳啊，还是什么泳哈、啊，可以查查这个网站，就是 learn to swim with AARON，然后呢 skills 技术，然后是这个字 TALENTS。我今天看了，但是他是说英文的，他好像教的比较细。我今天刚刚就是知道这个网，这个 YouTube 的这个名字，但是从这个名字里边呢，就可以查到什么呢？好像他这光这个题目就有14个 video。
但是它是一个很大的网站，大概我看它那个质量应该比较不错，因为看的人比较多，好像得有，是不是不到100万啊？忘了，反正是人看的比较多。就是游泳怎么游，怎么样省力，用哪儿，身体的姿势是什么样的，哎。就换着样看吧，就会有一些激情，有一些新鲜感，就容易就是记住吧。